成功教育致力于帮助有志报考美国前50名大学的学生完成自己的梦想，迈向成功的第一步。成功教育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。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：多彻斯特社区迎来50亿美元大翻新；波士顿女足获 NWSL 扩张，特许经营权；麻州将禁止政府购买一次性塑料瓶；麻州儿童保育服务面临资金断崖；警方通缉红线地铁车厢内疑似性侵案嫌犯。多彻斯特社区迎来50亿美元大翻新。波士顿规划与发展局批准了总价值50亿美元的 Dorchester 湾城市开发项目，项目位于 Dorchester 哥伦比亚角半岛，占地36英亩。该项目由波士顿的 Cordia Partners 公司提出，涵盖了公寓、办公空间、实验室、零售和餐饮等综合性用途。规划包括21栋建筑，总面积648万平方英尺，其中7栋将提供共1957套公寓，其中20%为限制收入人群。这个项目将为车辆、行人和自行车建设新的街道系统，提供超过19英亩的开放空间。由于项目地点处于沿海位置，当前存在重要的洪水路径，因此规划中包括了减少洪水风险和影响的措施。首阶段将提供500万美元用于在 Dorchester 内建设洪水防护系统。此外，开发商将为麻州经济适用房联盟的房屋所有权储蓄计划提供1000万美元，旨在减少种族间的财富和房屋所有权差距。波士顿女足获 NWSL 扩张，特许经营权。波士顿即将迎来一支全新的女子职业足球队，获得了国家女子足球联赛 NWSL 的扩张特许经营权。这支由女性领导的本地团队将投资逾1亿美元，预计从2026年开始参与比赛。据悉，过去5年美国的体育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女子体育受到了广泛关注，尤其是女子足球。这一新时代的开始为女性体育带来了巨大的推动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支球队的所有者均为女性，她们是来自不同领域的杰出女性精英，为波士顿体育界注入了新的活力。这也将成为年轻男女们的积极榜样，展示了女性在体育领域的巨大潜力。这支球队的成立将为波士顿注入新的活力，成为体育界的一颗耀眼新星。麻州将禁止政府购买一次性塑料瓶。麻州州长莫拉·希利宣布将通过行政命令禁止州政府机构购买一次性塑料瓶。他希望此举能保护海洋生态，并减少碳排放。此举将使麻州成为美国首个实施此类禁令的州。希利在纽约举行的克林顿全球倡议大会 Clinton Global Initiative 上发表了这一决定，强调塑料制品生产和废弃物是对海洋、气候和环境的主要威胁。麻州政府机构，包括州长办公室，未来将不再提供瓶装水，取而代之的将是更多的饮水机和其他类型的水分配设备。这一禁令得到了许多环保组织的赞扬，认为这是一项保护海洋生态的重要举措，也是减少塑料消耗的良好开端。麻州儿童保育服务面临资金断崖。随着流行病时代联邦资助的儿童保育计划将于9月底到期，麻州正面临一场严重的儿童保育危机。根据进步智囊团世纪基金的分析，超过56000名儿童将失去他们的保育服务，同时有超过1800家儿童保育机构因缺乏资金面临关闭的风险。即使保育机构不会关闭，家长们也可能面临更高的价格。根据 Care.com 的年度儿童保育成本报告，麻州已经是全美寻找儿童保育最昂贵的地方之一。2012年通过的美国拯救计划法案为稳定儿童保育部门提供了390亿美元的紧急资金。据美国进步中心称，麻州获得了超过5.1亿美元的联邦资助，其中3.144亿美元支持了该州的儿童保育稳定计划。然而，随着这项资金计划即将到期，
立法者们正在努力采取措施来解决这一局面。警方通缉红线地铁车厢内疑似性侵案嫌犯。警方正在寻找一名涉嫌在红线地铁上对另一名乘客实施性侵的男子。据波士顿交通局警察透露，该男子在车厢内强行将下体摩擦在一名女性乘客的臀部上，并在受害者质问时未停止。这起事件发生在周五上午7点55分左右，地点在查尔斯麻州总医院站和帕克街站之间。如有关于嫌犯的信息，请联系电话617-222-1050向波士顿警方提供。以上就是本次新闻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中国高考生直通美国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本科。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创建于1848年，位于美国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，是一所世界顶尖的著名公立研究型大学，也是美国大学协会和10大联盟创始成员，被誉为公立常春藤大学。威斯康辛大学享有很高的学术声誉。2023 US News 全美排名第38名，2023 US News 最佳公立学校第10名，2023 QS 世界大学排名第83名。此外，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有25位诺贝尔奖获得者和12位美国国家科学奖章获得者。它的教育学、社会学和人类学全美第1，生物科学全美第3，工科全美第4，艺术全美第11，计算机全美第12，商科全美第15。除学术强势外，该校的自然与人文环境也非常顶尖。学校位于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，校园夹在门多塔湖和曼诺纳湖之间，每年都被美国杂志评为最适宜居住的地方。2012年，威斯康辛大学首次来到中国，为中国优秀高中生提供一个进入该校深造的便捷通道。人才选拔。